去年高调参加综艺节目《乘风破浪的姐姐二》的张柏芝，完成工作后立即返回香港照顾家人，曝光率大大减少。张柏芝曾在访问中透露，她为了平衡事业与家庭，带着三个儿子 Lucas、Quintus、Marcus 到上海居住。可惜的是，大儿子跟二儿子都不适应当地生活，主要体现在他们不太喜欢当地国际学校的氛围，所以张柏芝很快又带着孩子返回香港。为了家庭，张柏芝推掉了不少重要的工作，但她甘之如饴，能够看着三个孩子健康成长，大概是她最开心的事。返回香港的张柏芝，除了陪伴三个儿子每天早起买菜做饭之外，也将精力放在自己的品牌服装店，偶尔跟圈中好友例如黎姿聚会，还为自己的父亲胡旭勇庆祝生日。41岁的张柏芝不用工作的时候，就像家庭主妇一样，每天面对的都是柴米油盐家长里短。1月10日，张柏芝突然在社交网发布视频，晒出鼻梁附近的超长伤疤，自曝被3岁小儿子 Marcus 抓伤，虽然伤口已经结焦，但他仍然感觉好痛。张柏芝自称刀疤张，为了遮掩伤疤，他已经使用了滤镜美颜，不过伤口非常深，在超厚的滤镜下依旧清晰可见，戴着口罩都挡不住。幸好小孩子的抓伤力度始终有限，张柏芝不至于留疤，不然在鼻梁位置受伤分分钟毁容。最好笑的是，张柏芝为了强调自己美貌不变，在公开伤疤的同时还晒出自己当年拍戏撩头发的一系列视频，画风突变，让人觉得莫名其妙。不知不觉， Marcus 已经到了上幼儿园的年龄，但他生父的身份依旧是谜团，敢爱敢恨的张柏芝也一反常态，没有对媒体透露任何信息。香港狗仔队曾不择手段违法取得 Marcus 的出生证明，希望拿到其生父信息，没想到孩子跟随母亲姓张，父亲一栏空白，狗仔队不但白忙活一场，还因为犯法而遭到严惩。大家想要知道 Marcus 父亲的真正身份，可能要等到他长大成人自己公布了。